今天我们在大野地里边给大家伙介绍一株宝草。那么这株宝草在缺医少药的年代，往往是赤脚医生或者是一些中医大夫用它给老百姓解除身体上的病痛。那么这个宝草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眼巴前的这个鬼针草。为什么叫鬼针草啊？大家伙发现当你从它的这个旁边走过去的时候，它的果实就像针一样，神不知鬼不觉的粘在你的衣服裤子上。它也是通过这种方式繁殖的。走到别处的时候，你掉下来了，它就开始播种生长了。它的适应能力特别强，耐贫瘠、耐旱、耐寒、耐晒、耐高温，所以咱们全国很多地区都是有分布的。它这个属于1年生的草本，你看它每年的在春末夏初这鬼针草就会大量开花。大家伙注意，你看这个白色小花中会有一点黄色的小花心儿，清新自然。当这花落了呢，就会结出很多针一样的果实，看着让人挺讨厌的野草，在中药里边却是宝草。对于这个鬼针草，大家是不是有新的认知了？它还有什么功效？知道的老伙计，你可以在评论区跟我一起来讨论。